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房车情报主持人小爱。今天啊，我们来到美丽的河南洛阳，参加朗晨房车2022年的新品发布会。而且今天啊，我要给大家介绍这款房车啊，不仅它亮点还挺多的，另外呢，它也是全场唯一一款小顶设计的房车。下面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就是我身后的这款来自于朗晨房车的 T55 车型，这是一款小顶设计的房车。那么相对于一些厚重大额头的房车来说呢，它的通过率上更有优势一些，而且整体的外观呢也更符合当下年轻人的审美。整辆车呢还是采用了朗晨房车这种家族式的设计，而且呢是比较欧式化的一个造型。全车呢是基于2021款最新的依维柯欧胜底盘所打造的，看到这种点阵式的前格栅，看起来还是非常的有辨识度，而且很美观的。长度上是5.995米，宽度呢是2.385米，高度呢是2.9米。整体来说，它是一个符合蓝牌 C 本的驾驶规定的，而且呢，它的通过率呢确实要比这种厚重大额头的要更高一些。那么现在我们来简单的看一下整辆车外部的配件，上方带有 LED 灯的手动遮阳棚，以及下方呢打造了一个是户外的厨房区域，这里呢是带有一个小型的置物架，以及外置的220伏的电源插孔，以及这种 USB 的插口。下方呢是一个外置的淋浴接口，也就是说我们平时就可以插上水管在这里冲洗瓜果蔬菜了。下方呢是一个外置的燃气快接口，这样的话呢，在外面接燃气的话呢，它的安全性更高一些。这里呢是一个外置的翻板，平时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备菜。下方呢这个是一个外置的燃油灶，使用燃油灶的好处有两点，一点呢是它可以使车内和车外的能源呢更加的统一化，第二个呢是在不能使用明火的情况下，燃油灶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但这个高度啊确实有一点低，可能我们平时呢要坐在小板凳上来炒菜了。采用了后双胎的设计，也可以提升我们平时行驶上路的稳定性和承重性。另外呢，这款房车前方是采用了独立悬挂，后方是采用了空气悬挂的模式，对于日后的这个驾驶舒适性啊也有所提高。车厢尾部呢看起来是非常的简约和规整的，带有倒车雷达和倒车影像，也可以满足我们驾驶员后期的一个操控方便。车厢尾部的储物舱其实也是一个贯通式的，而且这个尺寸空间相对比较不错，放一些我们大件的行李还是可以满足的。另外在这里呢还有一个燃气罐的储物柜，打开之后就可以看到燃气罐所放的位置了。这款车呢是采用了一个车门联动的踏步，打开车门呢踏步就出来了，就可以以此来上车了。也可以看到啊，它的地板呢其实相较于我们平时所看的房车呢要更高一些，因为呢它是一辆采用了双层地板的房车。双层地板呢，它的内部呢其实下方呢是水路，上方呢是电路系统。这样布置的好处呢就是在于如果即便发生了水路泄漏也不会连电，为我们日后的这个驾车行驶啊提供了更高的安全性。在动力方面呢，这款房车搭载的是 3.0T 的柴油发动机，匹配的是采埃孚 8AT 的变速箱，最大功率是125千瓦，最大扭矩是400牛米。纵观整个驾驶室的内部呢，其实它的设计呢就是我们国产依维柯的这种典型的设计，带有这种多功能的方向盘，还有这种镀铬的装饰口，以及一个中控彩色显示大屏。上方这里呢是提供了一个流媒体的后视镜，带有四路监控的功能，也就是说呢我们坐在这里就可以观察整辆车周围的情况了。主副驾驶座椅呢也是采用了空气减震式的设计，所以乘坐的时候呢更加的舒适，对于长时间的长途跋涉来说呢也是提供了这个不错的乘坐感。因为采用了小额头式的设计，所以取消了常见的额头床，取而代之呢是一扇大尺寸的天窗，可以增加整个车内部的一个采光度和通透性。在乘客门的前方呢是一台148升的双开门冰箱，可以满足我们日常分类存储食材的需求。另外上方呢还嵌入了一台微波炉，这个高度呢其实对于我来说这个身高也是还不错的。在侧面这里呢是一扇穿衣镜，平时啊女生在这里化妆的话还是可以的。整辆车呢是一辆合载4人的车型，但是其实它内部的整体布局呢更适合两个人居住，包括这里呢是双人的这种乘用车级别的座椅，它不仅可以调节这个角度，而且它的这种皮质包裹的这个工艺啊看起来还是比较的舒服的。那么在前方呢这里是一个大尺寸的餐桌，别小看这个餐桌，它内部呢还藏了一个茶台的设计，平时坐在这里啊喝喝茶养养生啊，对于年轻人来说还是挺惬意的。整辆车呢它的箱体呢是采用了三明治的结构，最内层的这个内饰板呢是使用了进口的件，上方呢这是一个超大尺寸的观赏窗，虽然说在行车中它是不能开启的，但是驻车之后呢我们可以把这个观赏窗打开，欣赏外面的美景。
上方呢是基础的储物吊柜，而且这种储物吊柜和我们平时所见的那种直角设计不太一样，它是一个曲面的设计。这个其实对于它的制作工艺来说呢，要求更高一些。内部呢可以放一些我们平时使用的包包呀，或者一些其他的日用品，拿取的时候呢也是比较顺手的。其实内部的一个整体设计呢，更偏向于这种欧洲化的设计，包括这个顶部呢是采用一个大大的 logo 的设计灯，看起来呢也是挺简约现代的。后方这里呢是一台现在更流行的投影仪，匹配前方的这个45寸的幕布，平时我们躺在床上就可以看看电视、看看电影了。整个门的上方呢是整辆车的水电路的控制面板，它是采用了这种大屏幕的方式，所以操控起来呢和观察都是很方便的。整辆车在电路上呢是采用了48伏的电路，搭配的是3000瓦的逆变器以及300安时的锂电池，同时顶部呢还采用了600瓦的如果新能源的太阳能电池板，采用单晶硅足功率的太阳能电池板呢，可以为房车电力提供更多的保障。同时呢，如果新能源的太阳能电池板还提供5年的质保服务。水路上呢，整辆车是拥有200升的净水箱和70升的灰水箱。对于两个人使用车来说呀，它基础的洗漱呢都是可以满足的。厨房扫帚台尺寸还是比较可观的，因为它侧面这里呢还带有一个可翻折的小桌板，以用来平时备菜。这里呢是一个大尺寸的不锈钢水槽，这里呢是一个大功率的电磁炉，也就是说我们平时炒菜的话就可以在这里进行了。这里还有外接的电源插口，也可以外接一些其他的宠物小电器。上下方呢都是储物吊柜和储物抽屉，放置平时烹饪所用的工具呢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整辆车的尾部呢是采用了纵置双人床的设计，而且呢这里是带有一个弧线的这种角度，也是呢增大了后期的这种通过率。那么后期呢也可以加装拓展功能，打开之后呢整张床的尺寸呢是1米9×1米35，完全可以睡两个成年人。下方呢这里是一台3公斤的洗烘一洗机，洗一些轻薄啊或者是贴身的衣物还是很方便的。同时在床头这里呢还带有这种啊比较现代化的设计，看起来呢也是整辆车的这个内饰风格呀更加的精致。上方呢也匹配了基础的吊柜，可以存放一些平时换洗的衣物。打开柜门可以看到啊，里面是藏了一台单机的制冷空调。那除此之外呢，整辆车还带有尾巴四侧的燃油暖风，可以给我们提供一个更加舒适的居住环境。下方呢就是暖风出风口，卫浴室的这个空间面积啊表现还是相当不错的，而且它呢是采用这种吸塑件的设计，而且是免胶的工艺，也就是说进入这个卫生间里边呢是闻不到任何异味的。配置了这种固定式的马桶，也就留出了更多的这种淋浴的空间，以及这种旋转式的洗手台盆，还有梳妆镜，以及独立的淋浴花洒，可以满足基础的洗漱需求。顶部呢是一台进口的时速雨感换气扇，可以保证整个卫生间的干燥性。这款全新朗晨发布的 T55 车型采用了一个小顶的设计，而且内部呢是非常适合两个人居住使用的，尤其呢对于年轻的小夫妻来说还是挺不错的。现在这款房车的最新报价呢是59.8万元，不知道结合整体的配置您觉得如何呢？这款朗晨最新推出的 T55 房车在不久的将来也会亮相北京 AIC 国际展会，届时呢您可以到现场去亲身体验这款新的房车呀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房车资讯和房车视频，请关注房车情报，下期再见。